Thank you.
格雷修，我们的方向真的正确。这个洞穴不是陆可发现的吗？要对自己有自信。快看，前面有亮光，是燃烧留下的气味，应该是有人在这里生火。剑术大师了，你看，他和帕美女士给我们的雕像一模一样，他身上的崩坏能反应也很强烈，如同永不熄灭的火焰。没错没错，甚至连大小都一比一还原，帕美女士真是太厉害了。不过，陆可，我们在大师面前光明正大议论他的个头，会不会不太礼貌？大师，对不起，有所冒犯，请恕我一拜。每个看到我的人都会发出这样的感慨的。年轻人，不必客气，称呼我为雅达就好。你们不惧危险来到这里，应该是有什么事情想找我吧？我叫格蕾修，是星际间的旅行家，因为收到了陆可的求救信息，就来协助他一起驱逐这里的入侵者。你们要驱逐入侵者？嗯，大师，我也来自格林星，那里已经被入侵者奴役多年，我们想要重新组建反抗军，将他们驱逐出去。格林星吗？真是令人怀念的名字。你们也想要战胜入侵者？这一点还真是和我们当年一样。没错，而且这一次还有格蕾修这样靠谱的朋友。但这还不够，大师，我们希望你能教导我们剑术和使用愿力的方式。愿力？你们为什么想要学习使用愿力呢？因为传说中你们正是掌握了愿力才击败了入侵者。击败？不，我们最后失败了。嗯，我们知道，想要彻底驱逐入侵者，必须摧毁他们的总部，而我的飞船上正好有仪器可以做到这点。不过我很疑惑，为什么除了你们，其他居民并不会使用愿力？那应该是你们的天赋。因为愿力根本就是一个陷阱。为什么？旅行家，你来到这里是因为接收到了某颗星球上的讯息吧？我收到了陆可发来的求救信号，才会在机缘巧合下来到这里。没错，我本不应该责备你，年轻的后辈，但你不应该贸然向星空发送消息，那只会暴露你们的位置。大师，难道你也觉得坐以待毙更好吗？我想要找到新的出路才那样做的。我当时也是和你们一样的想法，所以当接收到那条记载着愿力使用方法的信息时，天真的选择了相信。后来我们才知道，
当我们使用院力时，那些入侵者就能侦察到能量的波动，追踪而来。我甚至怀疑，那条记载着院力使用方法的讯息就是入侵者们发送的，目的就是希望我们使用院力，方便锁定我们的位置，所以我们才没有将院力的使用方法告诉其他人。有那么严重吗？你还没有意识到，当你从星空中得到了帮助时，星空中的捕猎者也盯上了，就像你们成功找到了我，也将入侵者领来了一样。陆可，外面有动静。大师说的没错，我们大概已经被包围了，必须马上准备迎战。Thank you.
雷修和卢克回来了，格雷修好像还带了亚达大师。哟，亚达，好久不见，你这是在修炼浮空术？提着大师行动会快一些。格雷修，你这样会显得他很没面子。哦，那我捧着大师。亚达大师是很厉害的人，你们可以给他一个面子。可爱的孩子。我不是。好啦好啦，格雷修，我们让大师和帕梅女士先叙叙旧。不用了，这家伙啰嗦起来谁都扛不住。不要在我未来的学生面前诋毁我的形象。哦，学生？也就是说你打算教导他们了？你不也是吗？跟他们一起来到艾斯星，也就是说你同样下定决心了吧？帕梅女士已经答应加入我们了。行，那事不宜迟，我们从明天就开始训练。不过格雷修，你还是先把我放下来吧。哎，好。练剑先修心，今天的修行内容是学习如何维持自己内心的平静。维持内心的平静，华姐姐教过我这个。格雷修，你为什么闭上眼睛了？帕梅阿姨，她上课睡觉。她不是睡着了，而是在冥想。哦，那我也试试。双腿盘起，闭上眼睛。下午我们练习初剑的精度，天下武功唯快不破。记住，用剑的诀窍就在一个快字，看准时机，切莫犹豫。不过光说是没用的，想要达到无往不破的境界，还需要你们努力磨砺自己的剑刃。这块石头正适合当底石呢。我只是在修辞。挥剑的同时要保持身体的稳定，保持均匀呼吸，不然出招的节奏很容易被打乱。卢可，哎呀，你刚才又没站稳，保持专注，不要分心。你一直在说话， 我怎么可能不分心呀？而且冰面很滑呀。这也是试炼的一部分，你得。摔倒也是训练的一部分吗，大师？当然不是。冰面太滑了。你们这是？格雷修特地教我这样着装。因为亚达大师说今天让我们拿出最放松的状态，我觉得这样的我最放松。请你们穿好鞋子再拿出最放松的状态。石头断成两半了。好厉害，格雷修。很好很好，你们已经完全掌握了用剑的诀窍，很快就能成为合格的战士了。可以开始了，格雷修。顽石，听我号令。风中的精灵，与我共舞吧。风来喽。闪耀的雪中剑呢，请你为我吟唱起胜利之歌。啊，有这个环节吗？我觉得即兴发挥也是战场中不可缺少的一环。好，好吧，我是会唱歌的剑，每次唱歌必获胜，啦啦啦啦啦啦啦！我让你们好好准备一下，迎接最后的试炼。你们现在是在干嘛？我们正在进行战斗演习。啊，这是哪门子演习？还有，格雷修，你怎么穿着睡衣就来了？这是绝地猫猫战袍，因为大师披着战袍，所以我觉得我也应该有。为了迎接最后的试炼，我们要把握好每一个细节。你看，
绝地猫猫战袍飘起的弧度和大师雕像上披风飘起的弧度几乎一模一样，好像还不太一样，好像确实有点歪，我来调整一下。哎，风停了。格雷修，鼓风机被大师关掉了。还有你手中的磁石，也给我放下。行吧，行吧，大师真没幽默感。格雷修，这些东西好神奇，能够做到我完全不敢想的事情。知识就是如此神奇哦，陆可。利用各种工具运用知识并不难，但要彻底掌握原理，需要看很多的书，上很多课才行。哦，那我也要好好学习。利用各种工具是好习惯，不过你们要记住，真正的力量源于你们的内心，而不是所依赖的外物。这也是你们要接受的最后试炼。最后的试炼是要锻炼内心的力量吗？跟我来吧。
玉子，星海。凝聚。
Thank yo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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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